首先按下急停按钮，然后推动 X 轴、Y 轴到距离线位桩2厘米左右的位置停止。打开急停按钮，切换到手轮模式，将手轮打到 Z 档，转动手轮将 Z 轴滑块移动到距离顶端2厘米左右的位置。如果滑块升不上去，返回屏幕，打开系统管理参数设定，跳至参数号码2405，找到 Z 轴软件形成正极线，将后面的数值调大，然后就可以上升滑块了。注意，设定完原点后要将此数值改回来。返回屏幕，切换至原点模式，点击系统管理，参数设定，串列参数，一般串列轴，绝对是原点，依次选择 X 轴、Y 轴、Z 轴、Y2 轴，点击寻找，设定机械原点，在弹窗中选择是开料机机械原点，设定完成。